大家早安啊！现在5点出头了啊，刚刚4点大概50分左右队长来交接班了早上倾盆大雨了队长的裤子都溅湿了都湿掉了。然后早上因为雨队长是这个匆匆忙忙的这个也忘记带到便当了也忘记带便当了。那队长也只能就是说把早上带来的这个水煮蛋还有队长这边还剩3片吐司就中午就这样干了，不然也没办法伤脑筋了外面都湿嗲嗲了然后那一边那个在最远处那边亮亮的那个电子工厂队长刚刚有过去巡视一下看一下这个有所谓的有这个积水有积水。好，这个我们中午吃东西的时候再来聊大家好，我队长。早上这个倾盆大雨然后因为2、3天家里的垃圾这个好几包那队长都把它装在一个大垃圾袋。队长这个垃圾都是拿到工厂来丢的了那因为早上又倾盆大雨，然后拿那个垃圾，然后就忘记非常这个最重要的一个东西，大家猜猜看是什么？没错，非常便当没有拿到，伤脑筋了。然后非常早上来到来到工厂非常就只有泡一杯咖啡喝一下然后就是把这个中午的这个早上的这个水煮蛋的早餐留着现在吃然后还剩3片吐司那伤脑筋了，那也只能这样了，不然怎么办呢？烤下去了可能会不够吃啦，那也没办法，那这个只能说等到下午下班以后再回去把队长没有带来的便当蒸一蒸，然后就吃那一个便当了已经好多天没有这个所谓遇到这个上班下雨。那现在是外面目前是没有下的其实非常工厂这边是有可以这个打电话叫便当了
但是就很奇怪的一点，飞长要是如果说打电话叫送便当啊，好像他那个便当一次飞长就很久很久以前啊，飞长订过，那一个100，那问题是那个饭也都很少，所以以前那时候飞长最早的时候就一次要吃2个，那就非常觉得很浪费了。哇，乌漆嘛黑，随便要不然没东西吃了。飞长这个1号、2号、3号就休3天嘛，那今天上班，然后这个因为休3天所以就是说后面还有3天，可是就是说今天开始上班然后连续要10天才休所谓这一个月的第4天然后今天开始连续4天工厂整个都是休假的。所以也就等于非常的无聊无聊4天了。其实吐司烤焦也蛮好吃的。泰语讲超回答。有朋友说，那我帮你叫外卖。飞长说不用了，叫外卖都会比较贵了超回答。
像今天啊，就那个进出的车子，因为休假嘛，就没有没有的话，飞讲应该就比较不会饿了，因为比如说我们就是说啊，工厂如果正常上班这样进出出，飞讲有时候会出去这个东看看西看看，然后会跟这个打招呼，总是这个身体上会有动作都会有动作的话就比较会饿所以今天虽然没忘记带便当，那因为今天又是这个静悄悄的，所以应该还 OK 啦。好，今天我们视频就拍到这里非常慢慢吃，还有一块多多给非常支持，按赞订阅，感恩感恩